我是豪门假千金，真千金回归后，全家等着看我发疯争宠。可我只是麻利的收拾行李，终于能走了。谢谢谢谢。真千金愣了，你不恨我？我拍拍她的肩，姐妹，你知道这家的规矩吗？早上6点晨跑，晚上8点门禁，吃饭不能出声，恋爱要家族审批。她脸色逐渐苍白。我潇洒挥手，祝你好运，我去追求自由了。管家来电话啦，管家来电话啦！我正在公司摸鱼打游戏，管家老陈的电话吓得我手一抖，游戏角色当场暴毙。知瑶小姐，老爷让您立刻回主宅。我立马坐直，瞟了眼电脑右下角日期，心头一紧，该不会是那个吧？陈叔，难道是？是的，陈叔语气沉重。知宁小姐的 DNA 结果出来了，老爷派了车队去接。我猛地从办公椅上弹起来，隔壁工位的林小雨还沉浸在游戏世界里，被我吓一跳。她瞪大眼睛，瑶瑶你中彩票了？这么高兴，比中彩票还棒。我飞速关电脑，顺手把办公桌上的小绿萝塞进包里。我终于要自由了。虽然但是，你偷公司绿植干嘛？养了3年，有感情了。半小时后，我站在温家别墅门口，深呼吸。最后一次了，温之遥，演好这最后一场戏，你就能脱离苦海了。推开大门，客厅里的气氛凝重的能凝出水来。我爸、我妈、我哥3个人呈完美三角形坐在真皮沙发上。三角形具有稳定性。爸妈哥乖巧的挨个打招呼。余光扫过茶几上摆着的 DNA 检测报告，不动声色，内心暗喜。今晚走的时候把哪些限量版包包带走呢？我爸没注意到我眼里的喜色，战术性咳嗽。之遥，坐。有个消息要告诉你，我是被报错的假千金，真千金已经找到了，马上就要回家了，对吧？我抢答，人在哪呢？我去接。空旷的大厅一片寂静，全家人表情像吞了苍蝇。温玉眯起眼睛，温之遥，你没事吧？受刺激疯了。他顿了顿，你要想哭就哭，别憋着。瑶瑶，妈妈也知道你难过，都打住。本人现在很好。我举手打断，妹妹什么时候到？需要我帮忙布置房间吗？我爸眉头蹙起，瑶瑶，你不难过？爸爸还是爱你的，为什么要难过？我眨巴眼睛，多一个妹妹多好啊。3双眼睛狐疑地盯着我，明显不信。在他们的剧本里，我此刻应该 A 崩溃大哭， B 掀桌怒吼， C 直接晕倒，甚至他们已经做好了等我情绪平复后再让温之宁进来的打算。之宁回来了，你的身份，温玉沉声提醒，诡异的期待我赶紧发疯。可惜了。我眨巴眨巴眼睛，就是不接招。没有人可以利用我，因为我没用。温玉冷笑 strong， 然后像小学生示威一样，他向管家招招手。管家立马领着个穿白裙子的女孩走进来，女孩紧咬嘴唇，神情惶恐不安，似乎时刻准备迎接一场恶战。看清她眉眼那一刻，我知道为什么家里人会突然找到真千金了。这样貌不能说一模一样，但跟我爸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我上前一步，全家警惕的目光立马在我和他之间来回扫射，有心捉弄他们。我憋着笑，故意走得很慢，然后在所有人惊恐的注视下，猛地张开双臂，妹妹，欢迎回家。温之宁整个人僵住，眼睛瞪得圆圆的，像受惊的兔子，结结巴巴地问，你不恨我？我抢了你的位置，恨你？我谢你还来不及。刚想开口，身后突然爆发一阵抑扬顿挫的哭声。我妈以琼瑶剧女主角的架势扑过来，一把将温之宁搂进怀里。我受苦的女儿啊！我嘴角一抽，默默往旁边挪2步，给我爸我哥腾出表演空间。4人抱作一团，场面堪比黄金档家庭伦理剧。我站在旁边，看着他们真情流露的样子，心里微妙的失落一闪而过。但很快，我收拾好心情，趁他们沉浸在认亲的感人氛围里，我悄悄后退2步，转身上楼，动作麻利地开始收拾行李。第一件事就是把床头那本《如何优雅地做一个名媛》扔进垃圾桶。20分钟后，我拖着行李箱出现在楼梯口，全家人的表情瞬间凝固，精彩纷呈。温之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还有没有豪门千金的样子了？我在给妹妹腾地方啊。温之宁不知所措地站在一旁，姐姐，你不用。我看出她的无措，亲切地拍了拍她的肩，姐妹，你知道这家的规矩吗？她茫然地摇头。我掰着手指开始数，每天早上6点晨跑，晚上8点门禁，吃饭不能出声，恋爱要家族审批。哦，对了，还记得我17岁第一次约会，家里派了3个保镖跟着，最后愣是把那个男生吓到转学。他脸色逐渐苍白，怯生生地看向父母。我妈打断我，温之遥，你别吓唬妹妹。我哪有吓唬，日常罢了。我哥反应最快，第一个意识到不对劲，问我这是准备去哪儿？去当普通人。他眼神活像见了鬼，长腿一迈，挡住我，你从小到大娇生惯养，离了温家能活？我停下，对他露出一个神秘的微笑，哥，你猜猜我这些年偷偷攒了多少私房钱？实不相瞒，我现在只想感谢老天开眼。
温玉、温之宁抓住我的皮草，眼泪汪汪。姐，你别走。我慈爱地摸摸她头，乖，以后你就是温家唯一的希望了。说完，我潇洒地挥手，推着行李箱头也不回地走出程家。祝你好运，我去追求自由了。门外，闺蜜林小雨开着悍马在等我，看见我一身穿搭，差点没惊掉下巴。温之遥，你要私奔啊？我哒哒地踩着高跟鞋，一路小跑，比私奔还刺激，这是越狱。我系好安全带，急吼吼地道：快快快，开车！趁他们还没反应过来，引擎轰鸣瞬间，我最后看一眼生活了20多年的温家庄园，发出了反派般的猖狂大笑。我温之遥终于自由了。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身后隐约传来我妈尖叫：快拦住她！她行李箱里装的是我的鳄鱼皮 Birkin。怎么样，姐们，去哪儿庆祝一下？林小雨的话提醒了我。庆祝？对，此等幸事必须得好好庆祝一下。我兴奋地搓手，掏出之前就在手机备忘录里写的逃离温室后必做100件事，激情宣布：第1站臭豆腐，第2站螺蛳粉，第3站老兵烧烤。车窗外风呼呼灌进来，带着路边摊的烟火气，混着孜然香。从前我在温家每一餐吃什么都有专人控制，发胖的不能吃，容易让脸色变黄的不准吃，味道很臭的更是不允许。但现在我把车窗按下去，欢呼一声，对着夜空大喊：去他的名媛礼仪！姐要当快乐的吃货啦！得了吧，就你这娇生惯养的胃，几串烧烤就能让你进医院。林小雨顿了顿，意味深长的补刀：再说了，你当傅艳丽是死的。我瞬间噎住，嚣张气焰灭了一半。傅艳丽这个名字像一盆冰水当头浇下。林小雨见我沉默，啧了一声：怎么怂了？我扯了扯嘴角，不是我怂，联姻是2家间的核心利益交换，最靠谱的当然是亲生女儿，我算哪根葱？倒不如识相点，自己主动保持距离。少来，你俩从小一起长大，傅艳丽对你想多了。我摇摇头，商业联姻而已，他那么冷酷无情，才不会在乎联姻对象是温之遥还是温之宁还是温玉，反正是温家人就行了。傅艳丽是什么人？是16岁就能在谈判桌上逼得对手冷汗涔涔的富家继承人，是20岁接手家族企业，手段狠厉到令人胆寒的商界新贵。感情对他来说大概是最不值钱的东西，为何幸福如履薄冰？我心碎地想，从前是老公，以后就是妹夫了。宿醉的第2天中午，我顶着仿佛被10辆卡车碾过的脑袋，迷迷瞪瞪地从床上爬起来。窗外阳光灿烂，我眯着眼一看手机，下午1点半，很好，直接睡过了早餐和午餐，不愧是我。手机里塞满了林小雨的消息轰炸。怎么样？昨晚和傅艳丽相处愉快吗？解锁了几个地点？床上、沙发上、镜子前、落地窗前。别太感谢姐，毕竟你觊觎她身子也不是1天2天了，把持不住人之常情，疯狂眨眼点 GIF。话又说回来了，傅艳丽那小子吃的可真好，我也想买。什么傅艳丽？哪来的傅艳丽？我揉了揉太阳穴，试图从断片的记忆里挖出点蛛丝马迹，但脑子里只有一片混沌。往下翻，还有一条视频。点开的瞬间，我差点把手机扔出去。画面里，我面色酡红，双眼迷蒙，脚踩塑料凳，45度角仰望星空，忧郁地嘬了口 AD 钙奶，深沉地开口：小雨，你要记住，爱情会背叛你，但小蛋糕不会。林小雨的话外音充满嫌弃。说人话。我庄严地伸出一根手指，抵住镜头，另一只手缓缓从包里掏出一顶雪白的厨师帽，郑重其事地戴在头上，语气肃穆：过去的温之遥已经死了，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钮祜禄之遥，未来要让你排队3小时都买不到招牌芝士蛋糕的女人。林小雨笑点太低，直接笑到了隔壁桌，镜头疯狂抖动，哈哈哈，你这中二病，等等。视频里他的声音突然卡住，你后面，我嗤之以鼻，头也不回，又想骗我。上次在 KTV 你也是这么。下一秒，视频里的我突然僵住，因为镜头里一只修长冷白的手搭上了我的肩膀。我醉醺醺回头，对上一双熟悉的、略带无奈的眼睛，是傅艳丽。傅艳丽西装革履，领带一丝不苟，和烧烤摊的烟火气格格不入。而我正踩在塑料凳上，头顶厨师帽，手里还举着半瓶 AD 钙奶。空气凝固。视频里的我眨了眨眼，突然咧嘴一笑，伸手戳了戳她的脸。咦，傅艳丽怎么会出现在这种地方？我在做梦吗？我凑近傅艳丽，醉眼朦胧地打量她。不过这个傅艳丽怎么冷冰冰的，都不会笑。说着，我双手突然捧住她的脸，用力往上一提，强行给她扯出一个微笑。傅艳丽的眼镜都被我推歪了，镜片后那双总是波澜不惊的眼睛罕见地睁大，长睫轻颤。视频戛然而止，手机啪嗒掉在床上，我整个人滑到地上，捂住脸，发出一声绝望的哀嚎。让我死！正当我思考如何体面地逃离地球时，手机突然响起。来电显示傅冰块，我手忙脚乱地接起电话，声音发虚：喂。电话那头，他的嗓音低沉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疲惫。
醒了？醒了，我怂成一团。头疼吗？还行，厨房在我家2楼，做饭阿姨给你准备了醒酒汤。你家2楼？我突然意识到什么，环顾四周，陌生的卧室，极简的黑白灰风格，床头柜上还摆着一杯喝了一半的冰美式，这他妈是傅艳里的卧室。等等，我怎么在你家？电话那头沉默了2秒。昨晚你喝多了，吐了我一身，自己也弄脏了衣服。我说送你回温家，你抱着电线杆不肯走，说死也不回去，最后还拽着我的袖子说要和我私奔，问我愿不愿意。林小雨好像有什么急事，拎着车钥匙转身就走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所以我只能带你先回我家。我脚趾已经开始施工31停，那我们没那个啥，或者做什么不该做的事情吧？昨晚的事你都不记得了？你昨晚对我……他的语气仿佛不可置信，但话说到一半又噎了回去。我的心跳瞬间飙到180，脑海里闪过1万种不可描述的可能。床上、沙发上、镜子前、落地窗前，该不会真的做好了吧？温之遥，这可是你的未来妹夫啊！你简直就是个禽兽，禽兽不如。记得，就是可能记得不太全。我干笑2声，试图掩饰自己什么都没想起来的现实。听筒里传来钢笔轻扣桌面的声音，一下一下敲在我紧绷的神经上。片刻后，电话那头传来一声机不可闻的叹息。温之遥，在。我条件反射的应声，站直，像被老师点名。你昨天说他顿了顿，要开蛋糕店。我心头一跳。是啊，需要投资吗？我连忙摆手，这点小生意谈不上啥投资。我已经算过，这些年攒的私房钱，加上从家里顺走的限量款包包，完全够我盘下一家店了。不用，我有钱，副总多多来光临我的生意就好了。好，他答应的干脆，你开业那天我会来捧场的。我立马两眼放光，这可是财神爷啊！电话那头，傅艳里注视着我，轻笑一声，嗓音里带着若有若无的愉悦。然而，就在我以为对话即将结束时，他突然没头没尾的来了一句：“如果我说愿意呢？”没什么。他的声音又恢复了一贯的冷静，仿佛刚才那一瞬的动摇只是我的错觉。好好休息。挂断电话后，手机屏幕亮起，一条好友申请静静躺在通知栏，温之宁请求添加您为朋友。微信头像是一个流泪猫猫头。我点了通过，对面很快发来一条哽咽的语音：“姐姐，原来这些年你过得这么累，你是怎么坚持下来的？”我盯着手机陷入沉思，怎么坚持下来的？当然是因为我窝囊。但你都这么问了，那我只能说抱歉。有手就行，雕玫瑰。温之宁好像被逗笑了，我也要向姐姐学习，我会坚持的。然后发来一张一起加油 JPG 的表情包。我回了个摸头 JPG， 顺口问，过2天我新店开业，你要不要来玩？小蛋糕管够，想吃多少吃多少，想吃什么口味就吃什么口味，没人能拒绝香香软软的小蛋糕。温之宁明显被感动了，姐，我大学学的广告学，我要专门写一篇推文给你的店做推广，报答你和你的小蛋糕。他兴奋得像个孩子。我笑着摇摇头，没太当真。直到开业当天，我才意识到自己低估了这个妹妹的影响力。早晨的阳光刚洒进橱窗，店门口就排起了长龙，年轻女孩们举着手机，对着橱窗里的蛋糕疯狂拍照。真的是甜心侦探推荐的那家店。我也是某书过来的，这个提拉米苏绝了，我也要发笔记推荐给我的粉丝。呜呜，这个小蛋糕简直好吃到哭。再说1万遍，人类不能没有小蛋糕，就像西方不能没有耶路撒冷。支付宝到账520元，微信支付到账888元，收银提示音此起彼伏，宛如天籁。我的嘴角逐渐与太阳肩并肩。没想到大佬竟在我身边。温之宁在社交平台有一个20万粉的美食账号，这一点连爸妈都不知道。我边数钱边忏悔，温之遥啊温之遥，这么好的妹妹你还惦记人家未婚夫，你还是个人吗？到了中午，人越来越多，我打包小蛋糕的手已经快到只剩一道残影。虽然忙到脚不沾地，虽然累到手抖，但这感觉爽翻了。这种自食其力的快乐，靠双手赚钱的踏实，是从前在温家从未有过的。傍晚6点，人流终于散去，我正在清点当日营收，店内风铃声响起。今天的蛋糕已经卖完，我抬头瞬间卡壳。傅艳里穿着深灰色3件套西装站在门口，身后那辆迈巴赫在夕阳下闪着罪恶的金钱光芒。他站在那儿，我就仿佛能听见金钱在低语。不愧是我看上的男人，这气质就是不一样。他走上前，目光定定地看着我，似乎有些诧异。以前在温家，我从没见你像今天这样开心，我原以为你是走投无路才来开小蛋糕店。我乐呵呵数钱，副总，您这就不懂了吧？要是人人都去当千金做老板，那谁来做这些香香软软的小蛋糕呢？更何况这个世界上总得要有人来扮演普通人，没有大起大落的人生，没有惊险刺激的体验，
就不争不抢地充当这个世界上幸福的小角色。傅艳里听完，沉默片刻，目光扫过空荡荡的展示柜，嗓音微涩：“来的路上，我看见有人拎着你的蛋糕，笑得特别开心。我想，那一定很好吃。”他顿了顿，声音低了下来：“可惜我来晚了，抱歉，我似乎永远都没办法在合适的时间出现在你身边。”不晚，我打断他，从冰柜里拿出一份巧克力熔岩蛋糕。当当当当，本小姐给你留了一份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傅艳里怔住了，夕阳余晖透过玻璃窗洒进来，我看见她深邃的眼眸里一点点亮起星光，像是夜空中突然绽放的烟火。你一直在等我？当然啦，毕竟你可是我的。我咬唇，把快要脱口而出的真心话咽了回去。好朋友，放在从前，我一定会理直气壮地说你是我看上的男人。有的时候，我还会霸道地勾起他锋利的下颌线，嗓音低哑地再来一句：“男人，你这是玩火。”直到看见他耳尖绯红，才肯收手。可现在不行了，我不再是豪门千金，门不当户不对，意味着我和他之间再无可能。我第1万次阴暗的爬行，天杀的，老天爷能不能再赔我一个8块腹肌的老公？傅艳里接过蛋糕，吃得特别慢。等我忙完一圈回来时，才发现不知何时他已经离开了。只有那个被刮得干干净净的蛋糕盒和残留的一丝巧克力酱，证明他确实来过。我满意地点点头，珍惜粮食的好宝宝，做什么都会成功的。手机突然震动，屏幕上跳出一条转账通知，支付宝到账10万元。紧接着是一条简讯：小蛋糕很好吃，这些算充值的，明天公司团建，我想预定200个小蛋糕，口味你来定。我抱着手机在店里转圈圈，泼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了。这单要是做好了，不仅能狠狠赚一笔，还能借着富氏集团的东风打响知名度。等等，我突然僵住，200个小蛋糕，就我一个人，这得从早到晚吧？副总，200个是不是有点多啊？生产队的驴也，做人要有骨气，勇于对不合理说不。叮，又是一声天籁，支付宝到账2万元，转账备注：加班辛苦费。我立刻删掉对话框里的字，飞快的打字：小飞驴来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这不怪我，只能怪傅艳里给的太多了。夕阳像一块烤过头的蛋黄酥，倔强地挂在天边，散发着最后的余温。我把最后一批小蛋糕塞给骑手时，整个人已经被掏空，灵魂飘在半空。瘫在操作台上，我像一条失去梦想的咸鱼，连手指都不想动一下。12个小时，200个蛋糕，生产队的驴看了都摇头。手机弹出一条消息，点开，发现是我之前加入的一个塑料姐妹群。这个群里的千金都是京市的老牌千金，当初拉我进群纯粹是为了看乐子，结果发现我性格像包子，捏一下没反应，咬一口硌牙，索然无味，存在感太低，以至于他们都忘了把我踢出去。姐妹们笑死我了。温家那个刚认回来的真千金，刚才他母亲领着来打招呼，我不过抬了抬眼皮，轻哼2声，他就僵得像根木头，连句完整的话都说不利索。这种土包子也配进温家？虽说温之遥也不咋地，但好歹他会点巴西柔术，还算有点意思。那我这种暴躁老姐过去，他不得当场吓哭。我晒干了沉默。好家伙，这群人是不是忘了我还在群里？我按住语音键，阴森森的开口提醒各位，我还在群里。说完觉得威慑力不够，又补了一句：你们谁敢欺负我妹，我就让谁躺着出去。发完这条消息，群里瞬间安静如鸡。卧槽，温之遥怎么在群里？谁拉进来的？怎么没踢出去啊？徐云，是不是你干的？臣妾百口莫辩，景苍天，辩中间。那就是王乔，也不是我。求清汤大老爷明鉴。片刻后，徐云和张巧突然福至心灵，同时发了一句话：沈清音。是你，沈清音。我看着群里乱成一锅粥，刚想趁热喝了，下一秒我被踢出了群。沈清音，没事没事，大家都别慌，我现在马上把他踢出去。退群前，我盯着手机屏幕里他们嘲笑温之宁的消息，突然觉得好心疼。如果我在，他本可以不用独自面对这些。爸妈固执地带他参加宴会，却没想过他能不能承受那些轻蔑的目光、嘲笑的言语。我烦躁地抓了抓头发，这个我曾经拼命逃离的家，现在依然在死死困着另一个女孩。15分钟后，出租车停在酒店门口，旋转门的玻璃映出我仓促的身影，穿过衣香鬓影的人群，目光搜寻。我很快找到了温之宁，可下一秒，我的脚步生生顿住。站在他对面的是傅艳里，他微微低头听人说话时，那双眼睛更显深邃，秀色可餐。我一眼就认出这是我失散多年的老公。啊，不对，想起来了，他以后会成为我的妹夫。我和他之间顶多算兄弟，兄弟就是兄弟呀，兄弟是不可以变成妻子的。
变成妻子了，你就再也不能坦率地拍拍兄弟的肩膀，再和他一起仗剑走天涯了。如果变成妻子了，你们就只能在夜晚一起缩在被子里，再钻进欲望与爱的温床了。所以兄弟只能是妻子。哦不，我是说，所以妻子只能是兄弟。抱歉，我是说兄弟。算鸟，现在这种场合，我身为前未婚妻，过去只会让气氛更尴尬。环顾四周，目光落在不远处的甜品区，借着隔断的遮掩，正好能听见对话，又不会被发现。我悄无声息地挪过去，顺手从服务生盘子里顺了块水果，心中默念：只要我足够安静，我就是一株绿植。傅艳里的声音突然清晰地传来：伯父，不是说瑶瑶今天会来吗？我爸的嗓音带着显而易见的尴尬，那丫头跑没影了，这么多天也没给家里发条信息，实在是让人操心。我说我女儿会来，是说的知宁。傅艳里有些失落，好吧，那没什么事的话，我等会还有事，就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我爸似乎拉住了傅艳里，我们家的事情你也知道了，知瑶不是我们家的亲生孩子，如果你介意的话可以换。后半句话我爸没说出来，傅艳里很聪明，他不用明说。空气骤然凝固，我心口闷闷的，像堵了团棉花。明明已经反复给自己做好心理建设，可真到了这一步，怎么还是会觉得难过？我恶狠狠咬了口甜品，惹到我你算是踢到棉花了。半分钟后，傅艳里往后退了2步，语气肃穆：伯父，我当初拿继承权做赌注说服老爷子联姻，不是看上温氏的市值，只是因为联姻对象是温之瑶而已。我的呼吸停滞了，我希望您清楚，我不是非得和温氏联姻的，除了瑶瑶，我谁也不要。我扶着隔断缓缓蹲下，小心脏砰砰直跳，笑得像个二傻子，脑海里反复播放：除了瑶瑶，我谁也不要。听到傅艳里这话，我爸妈的表情变成了3分欣慰，3分自豪，4分尴尬。这样也挺好的哈，是叔叔阿姨多想了。说着，我妈一把拽过温之宁的手，那我带之宁去认识认识新朋友，就不打扰你了。我看得目瞪狗呆，这变脸速度，刘谦看了都要递名片拜师。眼瞅着傅艳里就要转身，我赶紧缩回头，再次探出头时，远远看见爸妈正带着温之宁进了一间套房。刚想悄咪咪摸过去和温之宁会合，没想到有个男人比我更早一步进去，还顺带把门关上了。我眼睛一眯，周家大儿子周烨。周家虽不及傅家根基深厚，但近年势头正猛，这是给我妹相亲。我毛毛碎碎的跟过去，耳朵贴在门上。我看上你是你的福分，告诉你，你们温家在我们圈子里就算个屁，我们这个圈子里的至少从爸爸的爸爸的爸爸辈开始就是有钱人。谁不知道你们家踩到风口，靠运气暴富后，一直试图靠联姻跨越阶层。你们自认为很聪明，可实际上在我们这些 old money 眼里，不过是跳梁小丑，和乞丐没什么区别。我心中怒火焚烧，用力把门扒开一条缝。透过门缝，我看见周烨捏着温之宁的下巴，语气轻蔑：不过嘛，你这张脸倒是挺对我胃口。伺候的我舒服了，或许我可以考虑拉温家一把。温之宁从来没有受到过这样的羞辱，面色涨红。周少，请你自重，装什么清高？周烨冷笑，一把扯住他的手腕。一个刚认回来的野丫头，真当自己是千金小姐了？砰！温之宁被推倒在沙发上，接着是布料摩擦声和温之宁的尖叫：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，我有男朋友的。周烨还在装清高，真有男朋友分了不就得了，伺候好我，说不定心情好了就赏你家口饭吃。我拳头硬了，浑身血液瞬间冲上头顶，左右看了看。我抄起走廊上的灭火器，深吸一口气，抡圆了胳膊，默念拆迁队口诀：80 80。砰！门锁飞出去的瞬间，周烨正压在温之宁身上撕扯他的衣领。我冲上去，一把拽开他，将温之宁护在身后。周烨，你丫的给爷爬！我死死盯着他，声音冷得像冰。周烨愣了1秒，随即笑得恶劣：哟，温家大小姐也来了，姐妹花一起伺候我，我倒是不介意。我差点把昨天的下午茶悠出来。这什么品种的普信男？他说着，伸手就来勾我的下巴。我猛地拍开他的手，反手一记耳光甩过去。他，周烨偏过头，舌尖抵了抵发麻的嘴角，眼神阴鸷：敢打我？你们温家是不想活了？打的就是你这种人渣！我攥紧发抖的手，寸步不让。身后，温之宁突然抓住我的衣角，声音带着哭腔：姐，我们走吧。周烨狞笑：走。今天你们俩谁也别想。周烨。一道低沉冷冽的男声突然从门口传来，所有人僵住。我转头一看，傅艳里单手插兜站在门口，脸色阴沉的能滴墨。你动他们一下试试。周烨瞬间怂了：傅少，道歉。我凭什么道歉？他们温家算个屁！傅艳里再次强调，要么道歉，要么明天你家股票跌停，选一个。周烨额头落下冷汗，傅家在京圈势力很大，如果说周家是老钱，傅家就是贵族。傅艳里说能让股票跌停，就一定可以。是道歉还是强撑？毫无疑问，对不起。
今天是我周夜色迷心窍，是我不对，我给你们道歉。周夜90度鞠躬。此时，因为砸门动静太大，外面已经围了一圈吃瓜群众，甚至有人举着手机录像。豪门姐妹花大战油腻男，这趟没白来，精彩。傅少，天凉周破，早就看周夜不顺眼了，奈何他家世大，干得漂亮。周少的爸妈也在人群中，当场脸色铁青，一把拽住儿子，丢人现眼的东西，明天就给我滚出国，以后家里的事情就交给老二打理。事情解决后，傅宴礼一个眼神示意，保镖们立刻清场。厚重的雕花木门轻轻合上，房间里只剩下我和温之宁。他缩在沙发角落，神情恐慌。我这才注意到他瘦了很多，原本合身的香奈儿套装现在空荡荡的，像个偷穿大人衣服的孩子。我戳了戳温之宁，低声开口：“大妹子，你现在好像一团没发酵好的面团。”这句话像打开了什么开关。温之宁突然扑进我怀里大哭，我也不想回家了。他抽噎着说，每天5点就要起床晨跑，然后是一节接一节的特训课。上周我练马术摔下来，妈妈只说温家的女儿不能这么娇气。还有今天妈妈带着我去见别的夫人小姐，有一群小姐对我特别凶，她们把我拦在厕所里面不准我走，还让我把身上的珠宝首饰脱下来给她们。她们说我不佩戴这些。窗外不知何时下起了雨，雨滴敲在玻璃上，像无数个小锤子敲在我心上。我心疼地抱着温之宁单薄的肩膀，等到他终于一口气将所有的委屈说干净，替他擦干眼泪。看着他湿漉漉的眸子，我道歉，对不起，姐姐是个胆小鬼，只顾着自己逃出来，却把你留在那个泥潭里。如果我在，他们就不敢欺负你了。爸爸妈妈知道你被人欺负吗？他摇摇头，我不想让爸妈担心。说完，他鼓起勇气，姐，我可以不联姻吗？我在大学有男朋友，我们在一起3年了。他从来不因为我是孤儿看轻我，他三观正，有礼貌，更重要的是尊重我。在我心里，他比什么周公子王公子都好100倍。可他家境普通，爸妈肯定不会同意的。看着他泛红的眼眶，我的愧疚感在此刻达到顶峰。别担心，我一把拦住他的肩膀，当即拍了拍胸脯，这是包在姐姐身上。但话刚说出口，我就犯了难。要想让古板守旧的爸妈接受一个穷小子，难度不亚于登天。除非我神秘兮兮地凑近他耳边，我们用魔法打败魔法。我在温之宁耳边嘀嘀咕咕了10分钟。听完我的计划，他眼睛一下子瞪大了。姐，这能行吗？我点头，这是唯一的办法了。这屋子太暗，需要在这里开一个天窗，大家可能不允许。但如果你主张拆掉屋顶，他们就会来调和，愿意开窗了。当爸妈连续经历非主流、爷孙恋和百合花开后，再放出你的正牌男友，对比之下简直就是天使下凡。他似乎还有些疑虑，可要是爸爸妈妈做背调怎么办？要是被他们发现是演员就完蛋了。这你不用担心，我找傅艳里帮忙，保真。只要爸妈做背调，那他们就会惊恐地发现，这全都是真的。嘿嘿嘿，温之宁一下子笑了，眉眼弯弯地对我竖大拇指，姐，我就知道你有高招。傅艳里办事效率很高，没一会儿就找全了。七彩头发的鬼火少年是富士科技新招的00后工程师，秃顶教授是医学院张院长。傅艳里突然顿了顿，表情微妙。至于女朋友，我表妹刚刚看了温之宁的照片，发来消息说为了艺术可以现身，问要不要加场吻戏。我扶额苦笑，不要爱上侄女啊。温氏庄园，仙屋计划 Round 1，父母正意外我怎么回了家，还没来得及开口，突然楼下传来砰的巨响。我们冲下去时，一个少年骑着鬼火摩托，载着温之宁直接开进了客厅。温之宁扭捏地给爸妈介绍，这是我男朋友。爸妈看着他头顶的七彩头发，不是很想打招呼。鬼火少年先一步开了口，天黑路滑，这个社会复杂，幸会幸会。说着就要上前握手。我妈一下子从座位上站起来，假装锻炼身体。她倒是不气馁，转头和我爸结结实实握了个手。我爸摆出长辈架子，开始沏茶。打听消息，你家有几个孩子？我全家就我一个。温之宁在一旁帮腔，独生子好啊。我爸我妈，我在一旁憋笑，把这辈子的伤心事都想了一遍。温之宁看出爸妈不高兴，替他找补，而且他还能歌善舞。闻言，鬼火少年立马给我们展示了一段社会摇，还带着温之宁一起，一边跳一边喊麦。爸妈感觉脑子有点短路了。我妈抱着最后一丝希望，颤声问：有车有房吗？这次他倒是比了2根手指，2套房，2辆爱玛，开得很快的。我跟你说，一点不带堵车。爸妈虽然在心里已经给这个小伙子判了死刑，但出于礼貌，爸妈还是打算留他吃个晚餐，顺带在吃饭的时候敲打他，希望他知难而退。刚开动，我爸妈盯着他端着碗喝汤的样子，就忍不住蹙眉。喝汤要用勺，我妈话说到一半，鬼火少年已经打开直播，照了照房子的内部布局和陈设。来了，老铁们，我现在是在我这个未来丈母娘他们家，你们看够阔气吧？我爸一口汤喷了出来，我赶紧贴心的递上纸。不愧是专业的演员，一刻都闲不下来。少年刚吃了2口饭，
又把镜头反转到前置摄像头，对着我爸妈，来和直播间的家人们打个招呼。我爸我妈没反应过来，下意识的哈喽，然后又把镜头对着我和温之宁，我们俩从善如流的打招呼。啊？什么？刚才那2个小姐姐很好看，要多给几个镜头？今天晚上咱们把赞直接干到100万，100万想看什么都行，我直接求婚好吧？温之宁还在一旁贤惠的给鬼火少年喂了一口饭，少年一边看手机一边偏过头吃了一小口，还有几粒饭掉到了地上。我爸终于忍无可忍，抽出皮带准备动手。你给我滚，马上就滚！我赶紧拦住，给他俩使眼色。他们会意，麻溜的跑了。和刚应酬完回家的温玉正巧碰面，他久久凝视着鬼火少年的七彩头发，怀疑自己酒还没醒。此等人物是万万不可能出现在温家的。等进了门，听爸妈说完温之宁的操作，他拎起扫帚掉头就走。我见状不好，在他出了门后就赶紧把他拉到一边，说悄悄话。温玉听完满脸都是，还能这样操作？我压低声音，别管了，点头 yes， 摇头 no， 加入我们 go go go。温玉疯狂点头 go go go。有了温玉的加入，计划进展更加顺利。温玉负责暗地里悄咪咪劝爸妈接受，我负责和温之宁站在统一战线硬刚。温之宁只需要表现得越委屈越好。爸妈更糟心了。过了2周，仙屋计划 Round 2 Action。温之宁再次扭捏地给爸妈介绍，爸妈，这是我男朋友，知识分子。我爸看着这个和自己年纪一样大的秃顶男人，面色抽搐。教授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。开场即绝杀。爸，我爸一下子低血糖都要犯了。我赶紧给他为我做的小蛋糕。闹归闹，身体还是重要的。我哥在一旁配合，把2人赶了出去。1个月后，仙屋计划 Round 3。爸妈看到面前的酷盖，脸色说不上好，也说不上不好，至少年纪比较小，人也有礼貌。爸妈打听了一下家庭情况，各方面都还不错，虽然算不上豪门，但已经满意了。用过晚饭，酷盖问温之宁，有姨妈巾吗？我那个好像来了。我妈怀疑自己听错了，什么？你姨妈要来？不等酷盖解释，温之宁已经从包里拿出一片卫生巾给酷盖。酷盖不语，只拿着卫生巾去厕所。我爸茶杯一下掉地上碎了。我妈一把扯下面膜，她是女的。温之宁点头。我爸抽出皮带，我妈拿起扫帚。这下我和温玉一人拦住一个，疯狂对温之宁使眼色。温之宁再次带着自己对象跑了。又过了1个月，温之宁终于把自己的正牌带上门了。我爸死死挡着门不让进，多大年纪？顾言不理解，但照做。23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我爸一把拦过顾言的肩，我的好女婿，你怎么现在才来？我妈也是一脸满意。我和温之宁对视一眼。仙屋计划大功告成。28。温之宁的人生大事解决了，我也是时候解决一下自己的人生大事。阁楼上，我咬着笔杆在手工本上写画画，脚边堆满了从储物间翻出来的童年宝藏，有幼儿园折的千纸鹤，小学的手工书立，初中的第1块长跑金牌，高中的竞赛奖杯，一直到傅艳里大学出国后，他给我寄的各地明信片和纪念品。他在国外留学的几年，一直在用这样的方式把全世界都寄给我。我爱的人也爱我，何其有幸！他已经勇敢过了，现在换我勇敢。我给自己加油鼓劲，开始和 LED 灯带搏斗，做照片墙，铺设花瓣，做心形蛋糕。表白地点定在蛋糕店2楼露台。傅艳里最近每天都来小蛋糕店，正好可以给他一个惊喜。电话铃声响起，我一手固定灯带，一手接听。喂，对，是我订的9999朵花，辛苦帮我送上2楼。万事俱备，只欠老公。我清清嗓，加了又加，给傅艳里发语音。蛋糕店今天歇业，不过你的小蛋糕我还是给你准备了，什么时候方便来店里拿？对面秒回，我开完会马上就来，1个小时左右。挂完电话后，我兴奋地尖叫一声，手忙脚乱地开始对着空气练习深情告白。傅艳里，其实我突然忘词。傅艳里，我喜，不对，重来。傅艳里，老子稀罕你，行不行？给个准话。好像哪里不对。林小雨在视频那头看着我的无实物表演，笑出鹅叫。温之遥，你这是表白还是约架？要我说，你干脆想到啥说啥，发自内心的就是最真诚的。我觉得有道理。于是我放弃了排练。接下来等待的半个小时里，我的心脏都好像是随时要跳出胸腔一样。我一会儿在露台上来回踱步，一会儿对着小镜子整理头发，甚至神经质地数起了玫瑰花瓣。他马上答应我，他犹豫一下答应我，他马上答应。数到第99片玫瑰时，店门风铃突然清脆作响。29。傅艳里推开门进来时，店内空无一人。瑶瑶，我在2楼把门打开一条缝，冲楼下喊：我在上面，你上来吧。好。咚咚咚，他一步一步缓慢地踏上木质楼梯，脚步声戛然而止。1分钟，2分钟，
我急得想去开门。这时门开了，随着傅艳里的动作 ，LED 灯带突然全部亮起。她站在光影交汇处，目光从满地花瓣、照片墙，最后落在我快烧起来的脸上，喉结动了动。傅艳里，我激动地走过去。大概是因为太紧张，我左脚绊右脚，结果啪叽，直接给他行了个五体投地大礼。温之遥，他一把捞起我，声音里带着压不住的笑意：“你这是要拜早年还是拜天地？”我恨不得当场找个地缝钻进去，刚想反驳，突然被他拉进怀里。我愣愣地注视着他，呼吸拂过耳间，距离好近，嘴唇好粉，看起来好软，想亲。周围的暖光透过他的睫毛，在脸上投下细碎阴影。他从口袋里取出一个丝绒盒子，里面静静躺着一枚5克拉大钻戒。其实这个戒指我准备了很久了，一直不敢给你。现在可以让我为你戴上它吗？他轻声问道，眼里盛满星光。我用力点头，伸出颤抖的左手。傅艳里，你知道吗？我靠在他肩头小声说，我准备了半个小时的表白词，结果一句都没用上。他低笑出声，温热的手掌轻轻抚过我的发丝。没关系，你的心意我已经收到了。那我可以和你亲亲吗？我鬼使神差地问出声，可未尽的话语淹没在香贴的唇间。我片刻也等不及，我仰着头，视线模糊一片，只能看到他微颤的睫毛和泛红的眼尾。他忽然退开半寸，呼吸凌乱地抵着我的额头，换气。镜片后的眼睛暗沉沉的，映着我通红的脸。这么急？他指尖抹撒过我湿润的唇角，拖着我的膝弯将我抱到小木桌上。夜还很长，他撑在我两侧俯身而来，鼻尖蹭过我发烫的耳垂。我们可以慢慢来。远处一颗流星划过夜幕，我悄悄许愿，但愿余生都能与他共享这满天星光。晚安。